Good luck, Commander. 大家好，欢迎回到手残坟墓玩游戏，我是坟墓。这一集要进入我们的 XCOM Enemy Within 经典难度铁人模式挑战第9集。上一集结尾，我们收到了一个外星人恐怖袭击任务，发生在英国。那我们在进行恐怖袭击任务之前，我们还有一个雷射武器，只要在1天就研发成功了。那我查询了一下之后，发现外星人恐怖任务的反应期限是30个小时，所以我们应该有机会让雷射武器在外星人恐怖袭击任务不见之前来完成开发。那因为外星人恐怖袭击任务里面会有比较强大的寄生兽这个新的怪物，没有雷射武器的话，我们会有点难应付，所以我们可以来试试看有没有机会让它在任务消失之前完成雷射武器的研发。那如果有的话，我们就赌赢了；没有的话，那也顶多是英国会退出理事会嘛。我们来赌一把。那我们就来扫描活动，很好。那雷射武器研发完成了，然后我们先指定新的研究。那目前的话，我们可以制造雷射手枪、雷射步枪，然后改良型手枪可以在制造工厂中进行。那我们可以制造新的雷射手枪，然后改良型手枪跟雷射步枪。那下一个我们研究的，我们可以研究外星材料或者是外来生物学啦。那外星材料可以让我们的护甲比较高一点，那让我们士兵比较不容易阵亡。那剩下面这几个的研究要花的时间都比较久哦。那外来生物学主要牵扯到的是我们的主线任务。那我想一下mail 的重组的话是可以让我们制造那个基因改造士兵跟机械士兵。那我们先研究外星材料好了。好，那我们目前的话是可以建造我们的雷射步枪了。那雷射步枪会要20元，我们现在没有资金，但我们战术绳索反正在这一次的任务当中也无法使用，因为要在2天嘛。那我们可以把战术绳索的资金抽回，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制造我们的雷射步枪来让我们的士兵使用。然后这一次的话，我们执行恐怖袭击任务的士兵会有，我们来整理一下哦。我们先取消，我们会带一个我们的很有用的狙击兵，然后再来一个支援兵，然后一个突击兵，那再来一个支援兵，然后一个狙击兵。然后最后我们再带一个新兵好了。那可以用雷射步枪的有突击兵、支援兵，然后跟新兵，所以我们需要4把雷射步枪。那我们需要4把雷射步枪的话，那我们到这个我们的工程部，然后来升级我们的，来制造我们的雷射步枪。那我们现在没有资金可以用嘛，所以我们先把战术绳索这个先删除计划，这样子我们会有200元的资金可以应用。那接着我们购买刚刚看到4个雷射步枪，好，我们的雷射武器终于上线了，等一下可以赏一发给外星人。就是这样啊，有雷射武器之后应该会稍微好一点，因为雷射武器的话有机会可以一发干掉那个黑衣人之类的。好，那
除了雷射步枪之外，因为我们还有2个狙击兵嘛，那狙击兵的话，移动之后没办法用狙击步枪开火，有一点小危险。那传统手枪的话，它的伤害值又不高，所以我们也可以建2个雷射手枪给我们的狙击兵使用。好，那这边建设完成之后，我们还有100元的资金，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在军官训练学校有什么可以用的吗？这个的话要到少校军阶才可以，然后经验值加成要125，但目前好像还不是很需要。好，那我们再到工程部这边看一下状况。好，那这个状况的话，我们先挖掘好了哦，就是我们这边先挖掘。那这个地方也挖掘，我们还有67元，是不是没有办法建造工作间呢？好，那工作间还没有办法建设，那我们先把这个洞都先挖开来，方便我们下个月来进行安排。好，那这边都差不多了之后，我们到任务指挥部，然后派遣我们的天际游侠。那我们的这个支援兵，我看一下他的技能有什么？他只有一个技能。我们的支援兵都是，我们的支援兵，我记得有一个比较高阶的支援兵受伤了。好，那没有。那接下来我们来准备我们的相关的物品。首先是这个狙击兵的手枪换成雷射手枪，再来我们的这一个支援兵的突击步枪换成雷射步枪，然后突击兵的突击步枪换成雷射步枪，然后我们的支援兵的突击步枪也换成雷射步枪。然后狙击兵的手枪换成雷射手枪，最后我们新兵的突击步枪换成雷射步枪。好，那我们的准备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了。那我们就派遣我们的 XCOM 小队来执行我们的恐怖袭击任务吧。开始出发。我们到达英国，开始突击。那这次的行动代号是驾驶匕首，任务目标是接近平民，以协助其撤离。再来是将民众的伤亡降到最低，然后再来是全灭敌人。那我们执行任务吧。那我们到了一个看似是码头的地方吗？旁边有海。好，那我们先看一下，我们要救平民嘛？那我们有18个平民要拯救哦。那我们先看一下。看得到平民在哪吗？后面这边有一个，我们先绕到那边去吧。来，那我们先试着往前进一点。我看一下我们有谁可以往前走。我们的新兵在哪？我们的新兵在这里。那你稍微往前走一下，看一下状况吧。你到这个地方。我们的战场扫描器嘞？战场扫描器，我们丢一个扫描器到这里看一下状况好了。好，到这个地方看一下状况，是不是安全的？好，那我们这里好像安全的，还没有看到外星人，然后。这里有3个平民，我们先去救平民好了。好，到这边，我想一下，我们到这里应该不会触发外星人吧？好，安全的。那
我们就可以都移动到这个地方来准备救平民。然后我们的这个支援兵到这里，那我们之后应该也可以上屋顶哦。那反正现在第一个回合这边看起来挺安全的，那我们就先到这里来救平民。接着是谁？那你的话到这个地方，应该不会触发到外星人吧？你在这里嘛，所以我跟你是平行的位置的话，理论上不会触发到外星人。外星人出现了，好。哦，又有2个。我们的这个狙击手78%，78%，78%。我想一下，我们要先解决掉后面的这个。我们可以用狙击手的爆头一击提升我们的必杀率，然后试试看能不能解决掉其中一只这个寄生兽。好，那我们先试试看，希望有机会可以干掉它。来，爆头啊，78%还miss哦，真是的。那接着这里有2个这个漂浮者，然后又有，这里有全掩体。好，那我们到，等一下，你移动之后是无法开火的。好，那你没有太多的选择。也可以一个方式是你到这里，然后你手榴弹丢得到吗？我看一下。但这个会丢到我们的，不能丢到这一个平民嘛？我们丢一发，然后后面有爆裂物，看有没有机会干掉这个后面的漂浮者。来，我们试试看哦。来，我们来一发入魂，丢进去。哦。竟然没有爆掉，那再接下来30%的话，另一个是我丢这个手榴弹到这里啊。那我想一下哦，我们可以先把这个。但它8点呢，8点的生命值。我现在的话，我们还有几个人可以动？3个、4个。哦，那4个的话，你的话79%，那你的话30%。你先丢一个手榴弹到这里，我们先丢一个手榴弹到这个地方。哦，那接着你的话，我觉得，你到这个地方的话。这2个，我想一下哦，你上来的话不行，会变是，你上来的话没有掩体那72%，我觉得我们先。丢一个手榴弹
想办法解决这2只好了。哦，那解决了这2只之后，我们再来解决这一个，这一个漂浮者。那，刚刚狙击手没有爆头，没有爆到，实在有点伤啊。那我们的突击兵可以用奔袭战术到这个地方赏他一发，然后接着好，那应该是这个样子。我们先让他来干掉这2只寄生兽。好，干掉这2只寄生兽之后，那我们的这个竟然没干掉，不是3点伤害吗？有点糟糕。那你到这个地方，然后一样吧，你一样干掉。不要跟我讲炸不死哦。啊，终于死了，奇怪，刚竟然没死。然后接着你的话，你到这个地方应该可以侧翼攻击到这一个漂浮者。那我接下来希望这一个漂浮者他可以攻击平民或者逃走。哦，好，那我们先来试着侧翼攻击这一个漂浮者。好，那82%，来，拜托。很好，接着拜托，不要射。哦，很好，他跳走了，这样最好哦。那我们的这个狙击手，我觉得要往前拉吗？狙击手，你稍微到前面一点好，现在这个地方有点危险哦，你没有任何的掩体。那反正你这一回合大概也不能做什么事情。我看一下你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地方。你在这里的话，应该会好一点吧，因为你可以射击这个方向。哦，好，那我们先把你移到这个地方。那接着我们先来处理拯救平民的问题。那你到这个地方，好，切换成雷射手枪，等一下做监视。然后你的话，你这里要冲刺，你的话，大家都需要冲刺吗？有没有人不用冲刺就可以到你们这边？没有。好，那这里还有什么？你可以到这个地方，至少有一个掩体。看到这个漂浮者了哦。好，那这样的情况，我觉得我们把你移到这个地方。那漂浮者，我不确定等一下会不会攻击，但我们可以先准备好。那你到这个地方，然后我们还有谁可以用？你的话，你要上楼吗？先不要好了。你的话，你可以绕到后面来准备。你可以绕到后面来包夹，但会不会有点小危险？看一下哦。我们先到这个方向的话，好，你先到哪边呢？你到哪边好呢？到屋顶吗？会不会看到其他外星人？我想一下哦。你的话，
我们还有一个，那我们还有一个人可以动哦。那我们从后面慢慢包过去好了，不要一次走太远。我到这边，那稍后也许可以从后面包夹他。那你的话，你先蹲下来吧。好，那大家接着都先监视一轮。好，那看这个漂浮者会不会过来？没有吗？好，漂浮者没有过来的话，那我们的这个新兵可以到。一兵可以到这个地方看一下状况。竟然没看到人。好，那我们就继续稍微往前推一点。那我们的狙击手在哪边？狙击手的话，你上屋顶好了齁。你上屋顶。那这一些的话，我们进来这个地方，我看有没有办法到2楼。你可以到2楼，那我一样先放个战场扫描器好了，看一下有没有办法放一个战场扫描器，看一下那个敌人在哪里哦。射击遭阻挡，来，看看有没有敌人。似乎是没有，是不是？好，那看起来这附近都没有敌人。那我们还有谁要救啊？看一下哦。在屋顶上吗？这里有一个，然后这里有人吗？还是都没有？还是人在后面？人怎么都不见？这里有一个人，那我们慢慢推好了，我们去救后面这边有2个人嘛，我们去救这2个人。然后有2个已经被干掉了，然后这里也有人这样。那我想一下，我们怎么推进哦？我们先救这2个人吧，而且他们在高地，对我们来讲应该会有不错的效果哦。那我先到这个地方观察一下状况。那突击兵狙击兵移动之后，本来就没办法开火。那我们就先到这个地方吧，先救一个再说。哦，触发到外星人了。好，那这样的话，你的话56%，那你可以到这个。这样的话算侧翼攻击吗？不算，因为它那边有掩体齁。那我们到这个地方的话，那你的话可以到哪边呢？你的话，奔袭战术的话，我们可以到哪边？到这个地方，试着击杀这个漂浮者，然后另一个的话是你的话，你目前没有什么用，但这里没有敌人，所以你可以先来这里救这一个平民。好，然后再接下来我们还有3个人可以动。哦，那你可以先到这个地方，还是哪里有全掩体？这个是这里没有办法进来。那你可以先到这个地方。这样看不到人哦，可恶！好，
然后你的话56%，那你的话突袭战术到这个地方，试着开枪，你到这个全掩体里好了。你奔袭战术到这个全掩体里，哦，然后接着64%，来，不要跟我讲没中哦。砰！赞啦！所以我们需要雷射枪就是这样啊。哦，好，那接下来你到这个地方，哎，你竟然飘在那边，没有任何的掩体，那你就不要怪我不客气啦。我们砰他一发，嘿，碎啦！好。X-ray neutralized， 好，那你就在这里先监视一轮吧。接下来我们来救，这里还有一个漂浮者，可恶！啊，往后撤了。我们先来搞定平民再说。那你的话可以移到这个地，你可以移到这个地方。然后就可以救到这个，怎么又不见了？可恶！你可以移到这个地方，就可以救到这个平民嘛。然后也没有冲刺哦。那另一个是我可以到这里哈。那我们这一个方向的这2个平民就交给我们的狙击手了哦。那你可以在这里刚不是还有一个平民？看一下，我们到后面的话，漂浮者应该不知道吧？这样还没有救到。好，那接下来你的话，我们还有几个平民要救，那。你的话上来这里的话有掩体吗？你上来到这个地方好了，这个地方的话有掩体，另一个是我们可以到这个地方了。到这里好，我们先把这个平民给救起来。那接下来我们刚才看到还有一个漂浮者，不知道在哪里哦。那你现在在这个地方，我觉得有一点点小危险，因为会有落单的问题。那我们先，但你又需要救这一个人啊。我们先到这个地方好了，这个地方应该救得到吗？不确定。我们到。我们到这里好了，哦，然后接着再躲到，我们可以冲到这里救啦，但我怕会遇到漂浮者哦，那所以你先撤到这个位置。哎呦，糟糕，这个位置漂浮者现在看得到你啊！那漂浮者在这里啊。这样的话，你上来的话，这里有掩体给你用吗？也没有，可以到这个地方，但有点小危险哦。那我们先到这里好了。好，然后接着你的话可以稍微推进一点到哪边呢？还是你可以上楼？你上楼的话，什么都看不到啊。那你就到这个地方好了。这个地方应该可以看得到外面。好，然后接着你的话，你往这个方向，你到这个柱子这边。那等一下，万一漂浮者从这边出来的话，如果他是走这个方向的话，你有机会可以监视射击。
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就监视一轮吧。来，监视一轮。哦，那看你要干嘛？来，监视射击，中！拜托，一发入魂，没有，可恶。那我希望你去射平民，不要来射我。还是你有一发入魂吗？哦，一发入魂了，碎啦！我们这一个基本上算是蛮完美的外星人恐怖袭击任务，我们击杀了6个外星人，没有人牺牲。那拯救了16个平民，有2个平民被外星人砍掉了。好，那我们终于有一个任务，没有人受伤，也没有人死亡了。那我们就继续吧。外星人恐怖袭击任务，我记得奖励好像没有什么特殊的奖励，就只有恐慌度会降低而已。那很棒的部分是我们所有的士兵都有升等，太赞了。那我们先来帮士兵晋升吧。我们的这一个突击兵，他可以选择战术素养或者高侵略性。那因为突击兵会一直在前面跑嘛，那战术素养的话是视野中每存在一名敌人，防御力会加5，然后以此递增。那高侵略性是必杀率。但老实说，我觉得可能不被敌人射中比较重要吧。好，那我们选择这个战术素养。再来是我们的支援兵，支援兵可以选择神行太保或掩护火力。那我们之前已经有一个神行太保嘛，我有点忘记了。那但我们选择掩护火力好了，我觉得掩护火力蛮有用的，就是他在那个外星人射击的时候。之前就可以做反应射击，那有的时候可以先把外星人干掉。那我们接着晋升这一个支援兵，支援兵的话可以强力压制，向目标进行一串的射击，让他的命中减30。然后如果目标移动的话，向他发射反应射击。那这一个的话是救死扶伤，除了可以使用急救包进行回复外，还可以借此抢救陷入濒死状态的士兵，并回复其33%的生命值。那我们可以用这个，然后配合上面这个战场天使。那只要我们的士兵没有一发被带走的话，那是有机会让他继续在战场上作战的。所以我们选择这个救死扶伤。然后再来是我们的狙击手啊，狙击手没有。狙击手，我们已经有一个远方狙击了，我们要不要来培养一个移动性的狙击手啊？让他可以到处跑，那一个可以在后方，那一个可以在前面到处跑。只是他射击命中会减10嘛，可是射击命中减10的话，我们只要带上我们的那个scope 瞄准镜就可以补正回来了。好。我们来训练一个可以移动的狙击手好了，来。那接下来是这个我们终于有一个新的重装兵了。我们之前重装兵全部死翘翘了。那这个重装兵的话，它的技能是一开始的技能是火箭发射。好，那我们这一次的行动到这边，然后接着我们有新的勋章。是理事会荣誉勋章，我们之后再来处理这个勋章，然后多一个城市战斗勋章，然后回收的物资是漂浮者的尸体，2个寄生兽的尸体，8个武器碎片。那对，那我印象中没错，那个恐怖袭击的奖励只有恐慌值下降，所以我们没有拿到其他东西。我们到战情室看一下状况哦。我们战情室目前的话看起来就是墨西哥这个月一定要发射卫星嘛，然后再来是印度一定要发射卫星，其他的部分都还好这样。好，那我们接着就我看一下，
味觉请求应该是卫星，那这个没有办法了，因为卫星本身建造时间就要12天嘛。哦，那造访黑市看一下我们有什么可以卖的、我们应该卖不到200元，那就算了。好，因为我本来想说，如果我们可以卖到200元的话，那我们可以去买我们的战术绳索，对我们后期会非常的有用。好，那我们继续到任务指挥部，扫描我们的活动，看会发生什么事情。又有一个理事会任务是来自底层的朋友，我记得这个也是剧情任务，会奖励科学家2个，工程师2个跟200元。好，那这一集的部分就到这边结束，下一集我们会来执行这个理事会任务。那如果有兴趣的话，欢迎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并且分享给其他喜欢 XCOM 的朋友。下次再见喽，拜拜。